民进党的人民制宪巡回列车今天才刚上路，就因为违反了集会游行法，跟警方发生了激烈冲突，最后还是在双方不断协调跟及时的一场大雨之下，才化解了冲突。民进党发起的人民制宪巡回列车活动，今天在立法院集合出发。主席黄信介担任总召集人，包括党内干部、立院、国大，还有台北市议会的党团成员，在发表活动宗旨后，决定先步行到民进党台北市党部，然后再搭车前往活动的第一站桃园县。由于这支临时组成的游行队伍手持布条，违反了集会游行法，并且阻碍了交通，警方于是举牌制止。民进党不理，双方因此展开了一场攻防拉扯战。在边拉扯边协调的情况下，双方的肢体冲突仍然不断。民进党最后静坐路口抗议，并且继续进行协商。这时候大雨倾盆而下，或许浇熄了双方对峙的火气，协调终于有了结果，双方的冲突也因此化解。民进党干部陆续上车，巡回列车发动上路。稍早的时候，民进党主席黄信介在立法院还表示支持立院党团的无限期抗争。不过，民进党中评会主委何春木今天却在审议会呼吁民进党的民意代表们赶快回到议场。我们看紧老百姓的荷包啊，非得我们的民进党在野的议员在场审查不可。另外，民进党今天开会决议，由民进党政党协商委员会就相关政治体制问题要求和国民党进行协商。